欧洲过去也有一段太平盛世的时候，时间都不长啊，怎么造成的？宗教啊，到底人相信宗教，还有个神，还有个上帝，做坏事的时候还要谨慎小心，不能太过分。那科学这些年发达了，这一百年科学家也告诉大家，上帝是假的，宗教不是真的啊，于是他们放弃宗教，不再相信了，社会乱了啊，社会如何能回归，还是要宗教复兴它才有救。因为他没有像中国儒释道的文化，他们靠宗教啊，所以我们也要深入谈这个问题。那宗教怎么会复发？要把宗教回归教育，要给宗教一个很清楚的概念，什么叫宗教？宗教是教育。那人类的历史，先有宗教，后有文明，文明是从宗教里面产生的，没有宗教做基础的文明都不会长久啊，不超过300年。